远杰地方吗？今天我们来到满月园。姐，你要带我在干嘛？爬山，因为我们已经很久没有爬山行程了嘛。因为冬天呢，我们就处在一个冬眠的状态。我还没醒呢，我还在冬眠呢。没有，该醒了，该醒了。所以我今天要开始帮你做热身了，然后我们要去筹备接下来的山的行程。然后，所以今天是一个锻炼的行程。那今天就是打算从满月园到东眼山来。我跟你说，现在这边是收费站嘛，那收费站到东满步道的步道口要2K， 然后整个步道的话是7.8K， 你就可以跑到东眼山去。听起来不是很远呢。哦，不对，我应该问爬升多少才对哦，是山路哦。对啊，你先等一下。忘记，对，我已经失忆了，太久了，你知道？太久没有爬山，对，太久了，真的好久。落差应该来到600，我也不少呢。对，所以其实你光单趟的话就进10K， 你这样子是双向进出。其实我们没有把车放在另外一边，所以如果说呢，我们跑过去不小心跑到东眼山，我们还要再跑回来。不会的，我不会不小心的。等一下就是看跑到中间找一个折返点，我们就跑回来。举双脚赞成。对对对，好，所以我们今天就是要跑东马步道，我也很好奇这边长什么样子，所以我还蛮期待的。这边的工作人员嘛，然后就在跟我介绍说路线的问题。等一下我们从这边开始会到有一个岔路口，然后一个是什么自导式步道，一个是比较大众式的大众的路线，然后他就直接跟我讲那个比较难的那个。他是你的粉丝吗？好像是，好像是哦，那应该直接把你过滤了啦。就直接先介绍我男的。对对对。那等一下我们就让蜜蜜家发稿再看吧。好哦。好，那我们就先吃饭。我们来到蜜蜜的家发稿。该选哪一边呢？很多人都问我说，就是爬山要怎么练？手提是一个非常好的方式，因为它跟爬山有点像，你都会做到一个蹬腿的动作。北叉天山。为什么？以前小时候妈妈超常带我们去来爬北叉天山。哇塞！我记得几岁？哦，对啊，是国小的。国小就攻顶北叉天山。我印象非常深刻，因为那天是下山的时候在下雨，会很滑。然后我姑姑就一路几乎是用屁股坐着下来。哦，溜滑梯一路溜到底。因为我记得很狼狈，然后说实在。会生气，小孩子都会走到生气。哦。可是我爸就是会不断的鼓励你，鼓励我。哦。然后让我自己走完。哦。然后其实旁边的那些阿伯啊、阿姨啊，也会不断说啊，你好棒，加油。嗯。现在都没跟我说我好棒。不行，不要，你不要好棒，你好棒，我好累。我好棒，我就。上次爬山到现在多久了？山。这么久了。难怪我觉得今天很累呢。你喘超大声的。然后脚步超沉的，你的汗水快冲击到我了，太可怕了，超大滴。这边我超级有印象，小时候走真的超累。你知道我看到这里我想到哪里吗？好像伟大的航道。我要当山贼王的。我爬山有一段也是长这样子，已经录到已经有点恐呛了，你知道？然后看到这种，哎，你不要那么记忆不要那么深刻。因为痛苦所以记忆深刻。你要学会健忘，记性不好是快乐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就来。哦，
唤起记忆是吗？如果真的想要就是在这一段时间好好的把自己体能提升的话，像刚刚这种阶梯步道很多，你速度不一定要快，就是你一定要让你的脚去做一个弹正嘛，就是会蛮训练你的大腿肌肉跟屁股。就是下坡路线。那如果说比如说你是双向，你要嘛是就是车子一起开到这里，然后再开一台车去那边停，那不然也有一个方式，就是你们一样就两批人，然后在这边交汇，啊，记得要换钥匙哦，没有换钥匙忘记换钥匙就会产生悲剧。When all my troubles turn to bliss, when a smiling face is hard to miss as I'm passing by. 现在我们要回来那个平台，然后平台其实上去就是抖上，就是刚刚那样，就是疯狂无止境的楼梯。我不要抖上，我要抖内。抖内，欢迎抖内那个来账号的、那个。善款专线。啊，都是我的自己的银行账户，然后人家抖多少，我再跟你说。不跟你说他很痒是不是？帮他抓痒。不然一直抠他。为什么？哦哦。为什么要钉他钉子，而且还不止一个？欸，为什么？谁可以解答？为什么？知道人可以留言讲一下吗？
回来了。耶！就是松板步道，所以这边标高是，看一下，五三二。这样上去挑战600，然后我们的距离是多远啊？大概3K。3K，然后上升。600。难怪我觉得脚酸到快要。有啊，因为毕竟都是阶梯。可是其实老实说，我觉得松板步道这一条越野蛮适合新手越野的，因为它的变化不大，就是阶梯就是全部给你阶梯，所以其实你是很好去找那个节奏。其实你只要找到你的 tempo， 是一个蛮好跑的路线，而且它其实有些地方可跑性很高，因为它有部分还蛮平的，对，还蛮过瘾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就赶快下去。好，因为我们有很重要的事情要做。什么事啊？不会打我手表。这个叫做少女天真浪漫跑法，台语的话就有另外一种讲法，叫做营养会召唤。现在觉得有更重要的事情，你知道什么事吗？你等一下才要揭晓是吗？没有，其实要屁股想也知道。请问一下，我放屁股的那个，那个蜡笔小新哦。潺潺的水声，轰轰的水声吧，有够大声的。我上完厕所了。上完厕所了，对啊，跟上厕所的、啊。你说水声了、啊，我就想到哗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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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吹口哨这样。对啊，以前那个就是要准备上高速公路，然后妈妈就怕你半路想尿尿，嗯，然后可是你就说我尿尿就不想尿啊，妈说不行，现在就抓紧去厕所，然后就开始边吹口哨就。水声有效吗？有，吹尿神器。妈叫你要讲什么啦？是，我们现在去做重要的事情，就是每次运动完一定要做的事。吃鸡腿，吃豆花。规道，哎，一个人要食食哦。哎呀，这你还要自己点啦。啊，我就是我的嘛，你来点呢。啊好，安尼你保重咯，你保重咯。我们在边啊吃鸡腿饭啊。我一直想加葱花跟乌醋，为什么？就很像在吃咸豆浆。你说你来讲。对啊。干嘛？什么态度啊？跟你没有跟你换了。其实这个也没有什么不好，我说实在的。我说其实没有什么不好，你看我吃掉那么多了，只是它让我感觉它，我真的很想要加一点香油跟乌醋，还有那个葱花，你知道吗？跟吃咸豆浆也一样。它不会太甜，因为我吃这个太甜了。所以那个很甜是不是？蛮甜。那你没有救我？甜的东西要跟我讲啊。在三峡附近爬山还挺好玩的。对啊，不用无聊，今天也在那个，就是我们今天去满月园，刚刚路上，对，路上就可以去，然后下来可以去三峡老街这边吃东西，而且还很多地方可以练车，所以其实今天其实非常的顺利。然后我觉得登山步道真的是还蛮适合，就是大家来练练脚力，因为是真的有一点点累，那可是走起来也是算很舒服的。然后它其实整个
林道呢，就是哎呀树都很高，然后其实都是没有什么太阳的状态，然后整体而言是蛮舒服的，就是推荐给大家，这也还蛮不错的。然后接下来就可以来到三家老街吃东西，所以我决定我要先做结尾，因为我还要去找其他东西吃。我刚看到有很多地方有在排队。好，那如果下一遍见，我今天跟大家分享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哦呦呦呦！我现在觉得越来越快了，这个地方越来越快了。我突然想到，我十万 Q&A 的时候，竟然被我们第二个剪片师阴了一下。他没有跟我讲说他要怎么剪，结果呢，一开头就是我第一支影片的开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一轮。你今天运动了吗？就是你们去看了，也不要跟我讲，不要留言，我这样看不到就好了，就给他过去。你是怎样眼不见为净？因为我那时候就很想说，赶快快转，就赶快让他过去。成长过程干嘛这样嘞？对不对？好了，那就这样子。好，如果喜欢你们。都开始卡时了哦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记得帮我点赞、分享啊！开启小铃铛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你今天种树了吗？我不知道。你现在是我们现在是拍一日园丁吗？你现在手上拿两颗。怎么这么好？我们还没开始跑，我就得到两颗树苗。你看现在是负重训练，现在要跑上山吗？我跟你讲，这个跑完它就死了。因为我是黑手指，就是怎么种东西都会死的那一种。真的假的？就是仙人掌也会死掉的那一种。我已经看到它现在在发抖，你知道吗？那个植物一直在抖。没有发抖，那是我的手在抖。你不要害怕，跟我好好回家。妈妈会照顾你。对，我妈会照顾我。我跟你说，它有一个很特别的东西。什么东西？就是他说他这个塑胶袋是环保材质的。意思是怎样？是可以吃啊？不，可以分解的吗？我其实也不是很懂这个意思，但是他就说可以直接就这样给它冻进去，就是把这个袋子身子拆开，然后就可以直接种了。一起入土啊，不是一起种下去的入土靠秧，那种东西。对啊，所以就还蛮特别，难怪我觉得这个袋子有一度快要破掉的感觉。可是东眼山进来应该也是要门票吧？东眼山吗？好，顺便这边做一下那个工商哈。东眼山从那边进来呢，平日一样是80块，假日100块，桃园市民呢是50块。那满月园这边呢，台新北市民呢是50块，那平日跟假日的价格都跟东眼山一样。清楚啊，为什么我们不走比较便宜一点？哦呦呦呦呦！不是，你知道差那30块，我可以吃一碗豆花吗？那你请我。我请我请。我刚刚看到人很多，然后就想说应该也蛮好吃。吃东西就是有人排队，应该就不会错。嗯。真的，就是跟着人家走。对，没错。而且平日的排队应该不会累到他。参考值应该蛮高的。怎么这么多人？对。不会真的是金牛角吧？应该是。我刚看到那个牌子，牛角面包，特卖。最少购买2个，我很少看到这样的牌子，大部分都是说限购几个。他说写最少要买2个。哦，最少要买2个。嘿，个数。对。好哦，不过也只能买50个呀。所以他有任期最低跟最高，低销跟二至五十。对对对对，2至50。没有你都排那么久，你只买2个。至少要买个10个。也不用，因为牛角面包其实蛮油的，尝个味道就好。哦，好。但是等到胸部聊天做拉筋了。没有，就是无时无刻都在拉筋。真的，反正就站着没事的时候就是拉拉筋。我排了多久？我排了大概30分钟，快40分钟。为了这个。本来说要买2个，好像怎么排那么久，太奇怪。我刚刚不是有在？对呀、啊，这边聊要买2个，干脆买10个好了啦，对啊。直接买一袋。对呀、啊，当早餐好了啦。很香很香。对呀、啊。好啊、哦，我们今天的行程就这边吧。解散，散，拜拜。拜拜。